你可以把冰箱看作是一个小型封闭版的空调，同样是利用制冷剂把热量从低温环境搬到高温环境中。但为什么冰箱能降到零下10几度这么低的温度呢？我们来看看冰箱的整个工作过程，你就明白了。和空调一样，冰箱的核心结构同样是压缩机、冷凝器、节流装置以及蒸发器。首先，低温低压的制冷剂气体会进入压缩机，压缩机是冰箱制冷系统的发动机。冰箱的压缩机一般是全封闭往复式活塞压缩机，内部有电机、曲轴以及活塞等，它的结构紧凑，运行稳定。通过吸气、压缩、排气3步，把低压制冷剂压成高压气体，而温度可以飙到70-80度。这些高温高压气体随后会流到冰箱的冷凝器，传统冰箱的冷凝器在冰箱的背后，就是那一大排黑色散热管盘，通过自然对流散热，但这种比较占空间，而且外露不美观。现在很多冰箱把冷凝器藏起来了，一种是采用侧壁冷凝器，把冷凝管埋藏在冰箱两侧金属外壳和内胆之间，依靠冰箱两侧金属板通过对流或辐射散热。外表虽看不见管子，但手摸冰箱侧壁会感觉到温热。另一种是底部强制热交换冷凝器，配有风扇主动散热，就类似空调式外机的散热方式。通过冷凝器散热，制冷剂的温度会降至30至50摄氏度，变成中温高压液体。紧接着，制冷剂进入干燥过滤瓶，它内部有高吸水能力的干燥剂颗粒以及微孔金属网或陶瓷滤芯，保护制冷系统不被水分和杂质破坏。随后，制冷剂进入节流装置。与空调不同的是，空调使用的是可调节流量的膨胀阀，而冰箱用的则是结构简单的毛细管。它是一个又细又长的小铜管，长度有几十厘米甚至1-2米。之所以这样细而长，是为了持续的降低压力并控制流量，使降压过程不过猛、不跳跃。在毛细管中，制冷剂仍然是高压状态。一旦制冷剂从毛细管喷入蒸发器，制冷剂的压力瞬间掉到底，部分液体闪蒸成气体，变成了低温低压液态混合物。压力的骤降使制冷剂的温度从40摄氏度瞬间降到约零下25摄氏度。随后，制冷剂来到了冰箱里面的蒸发器。在这里，制冷剂通过直接冷却的方式开始沸腾蒸发，但注意，不是烧开那种蒸发，而是低温低压下自然变气。而在蒸发的同时，它会吸收冰箱内大量热量，而制冷剂也变成了低温低压的气体，然后回到压缩机，开始新一轮循环。就这样，热量被一步步转移到了冰箱外部，加上冰箱本身密封又保温，实现了我们感受到的制冷效果。但冰箱空气中的水蒸气接触温度低于0摄氏度的蒸发器冷管时，就会在其表面凝结成水珠，继续冷却后就会结冰或结霜。而结霜太多会影响热交换效率，反而降低制冷效果，所以现代冰箱大多采用风冷加自动除霜设计，避免结冰堆积。自动除霜的原理很简单，就是在蒸发器外部藏有一根化霜加热管，在除霜时，冰箱控制系统会给这根加热器通电，温度升高到几十度，就可以把蒸发器表面的霜或冰融化成水，再排出去了。